大家好，我是杰瑞。空气里已经满是春天的味道了，费城周边各大园子也在陆续开放。在春分的前一周，回到母校的植物园，想迫不及待地欣赏一些最早开花的早春花卉。那下面就跟我一起来看一下这次吸引到我眼球的植物吧。这一次去，当然免不了看到了各种开花的铁筷子 Hellebores， 还看到了 Buttercup Family 的小黄花。另外，大家都知道球茎类植物有很多都是最早开花的，包括这次注意到了一些鸢尾，这应该是 Iris reticulata 的一种。另外，这一次最大的明星是这一片的 Crocus， 我自己也买了一小袋，跟 Morris 的这个品种有些许的不一样。Morris 的这一片应该是朝南向阳的斜坡，也可能是品种的区别。这一片开得特别早，我去的时候感觉已经是高潮临近尾声了。这种 Crocus 呢是很温柔的浅紫色，显得更娇弱一些。当时我就是被 Morris 的这张官图给吸引过去的。然后当我们从停车场走出来，然后上到花园小径的时候，远远的就看到这个温柔的紫色慢慢的从草坪当中浮现出来。那种视觉冲击也是非常的浪漫了。慢慢沿着斜坡向下走，来到坡底就可以看到一大片的草坡上面都开满了淡紫色的小花。最令我疑惑的一个点就是它的中文名竟然叫藏红花。藏红花不是红色的吗？一小条一小条的，不是一种挺珍稀的药材，或者是平时我们拿来泡水喝的一种花草茶吗？跟这个 Crocus 有什么关系呢？然后最后我发现啊，它们原来是亲戚。我们平时喝的藏红花就是从这种类似的淡紫色的小花里面的雄蕊。另外，这次令我比较惊喜的是，竟然抓住了金缕梅的尾声。金缕梅在我心中是腊梅的亲戚嘛，应该是寒冬中的花卉明星。我本以为这个时候它们早已经凋零了，但是这一次呢，我就是使劲的凑近了闻，都在最香的那些品种当中都没有闻到什么味道，所以我猜应该是真的接近尾声了。植物园里的金缕梅有很多杂交的品种，从中国、从日本移栽回来的供研究的海外品种。比如说让我印象很深刻的，每一丝花瓣都非常纤长 ，Hamamelis mollis Chinese witch hazel， 枯叶还长在上面。比如这个最亮眼的 Hamamelis intermedia Zitronajit， 我不知道我念的对不对。我当时看到就是最亮眼，满树的繁花，然后长得非常的饱满，特别优美的一个品种。另外比较类似的还有这个 Hamamelis renalis Sandra， 还有包括这个 Hamamelis intermedia Primavera， 还有这个 Hamamelis intermedia Luna 其实我觉得它们都长得还挺像的。另外还有一些橙色的金缕梅，我觉得是很有特点的。比如说这个同样也是有枯叶留在上面的 Hamamelis renalis Clean 19，名字很长，也不知道念对了没有。然后另外呢，还有这个雪橙色的，这个名字也很复杂 ，Hamamelis intermedia Forzauber。然后另外还有这一种 Hamamelis japonica variety Flavol Paparisans Red Japanese witch hazel。所以还记得我们在拉丁语那一节讲的知识点吗？ Flav 代表它是黄色，然后接下来又有 Papar， 对，又代表它有紫色。然后当你看到这个植物的时候，它黄色的花瓣偏紫红色的花心，再来就是一些更偏红色跟紫红色的品种了，比如说这一颗 Hamamelis intermedia Rubin， 跟刚才提到的藏红花的红色很相近的一种颜色了。然后另外这种可以叫它胭脂红或者是紫红色，也是杂交品种 Hamamelis intermedia Burgett。最后还有这种叫紫水晶的金缕梅，非常饱满，是我第一次见到这种类型，所以还是蛮惊艳的。最后还有一个名字非常可爱的品种，叫做 Hamamelis intermedia Strawberries and Cream 它不是一个很繁茂的品种啊，但是它的长相跟它的名字确实是把我给萌到了。相信看到这里的同学都是真爱了。那我再跟大家分享几株这次让我特别惊喜的正在开花的树。首先也是这棵频道里的老朋友了 ，Katsura Tree Sorcidiphyllum。
我在今年频道改版之前 Chanticleer Garden 的那个视频里有拍到过它盛夏的样子，当时已经开始结果了，可以看到它的小果子是一点迷你的绿色小香蕉，特别可爱，然后它的叶子是心形的。这一次呢是看到它初春开花的样子，它跟很多其他的树一样，它是先开花再长叶，竟然发现它的花也是红色的小香蕉状。这个树也是非常的神奇了，就是到夏天的时候，你一靠近这个树附近，就能闻到一种甜甜的棉花糖味道。然后它的这些小花小果呢，又很像香蕉，觉得是不是应该发明一个棉花糖香蕉，或者是香蕉棉花糖，然后把它命名为 Katsura 莲香糖。另外呢，这次是认识了一种新的树，叫做 Filbert。我可能以前应该是认识它的，只是我自己没有印象了。这一次吸引到我的呢，是它那种标志性的 Birch Family 有的那种花穗，迎风飘扬，有那种明黄色的品种，它是叫做欧洲的这个品种 European Filbert Corylus Avenella， 树皮也很特别，花穗稍微暗淡一点的，比较偏金铜色、褐色的这个品种 Corylus Chinensis Chinese Filbert， 来自 Southwest China。西南区，那不就是我那区吗？还有最后这种是 Corylus Fargesii， 也是从中国来的，然后它的名字是以发现它的法国自然学家来命名的。这个也是在我们拉丁名那一期有大概提到，以2个I结尾的，可能就是一个与它有关的人物的名字。那我当时看到 Fargesii 的时候，怎么那么熟悉 ？Decansania Fargesii 是我在这个植物园上课的时候，然后老师就直接把我们带到他面前，然后把它拔下来给我们吃，这还蛮好吃的。我的美国老师就跟我说啊，这棵树也是我们从中国带回来的，它的名字叫做，他直接拿中文跟我说叫做猫食果，然后我想说 what？ 对，或者它叫死人手指，因为它长的那个样子还蛮可怕的，所以我就对这个奇特的品种印象很深。说回来，它的拉丁名跟我看到的这一棵 Filbert，它们都是这个法国自然学家在中国发现的品种，所以它的拉丁名是以这个人的名字来命名的。我自己在看这些植物名牌的时候，相当于可以去复习之前讲到的一些知识点，就还蛮有趣的。最后这一种就在 Morris 停车场的入口，春天的这个时候呢，像是在白天开放了一片黄色的星空的那种感觉，让你想要上前去看看它的真容。这一次就有仔细读一下它的简介，原来它是叫做 Cornus officinalis， 是 Japanese Cornel Dogwood。Dogwood 这个品种是我来了美国才认识的一个树种，国内用的比较多的是叫做四照花这个名字，四瓣的花非常好认。所以当我看到这竟然是它在日本的亲戚的时候，我还是挺惊讶的。它的简介当中说，因为它极高的药用跟商用价值，从日本被带回来做研究，然后做推广的。它开花呢比迎春花还要早，又多学到了一种植物。好了，感觉不知不觉又讲了很多。这一次去 Morris 呢，我感觉看到了一个非常典型的早春的景观。我好像之前上学的时候还没有在这个季节去过学校的植物园，我感觉收获满满，特别兴奋。希望你也有同样的感觉。那这里也跟大家预告一下，下一期我们会去到费城周边规模最大的也是最负盛名的长木花园，带大家逛一逛那里的奇花异草。那我们下期见。